好的，欢迎回来。今天第三场比赛，准备要出战的是 HK 对上 MAGI。那当然，比赛开始之前呢，本赛事是由中国信托银行、中华电信与中华航空赞助播出，感谢中华航空的鼎力支持。好的，那么在第三场开始之前呢，当然HK 今天已经先出战了一把了，虽然说是输掉了，不过这把比赛我觉得可能比起上一把第一把比赛来更加严峻一点，就是你要对到 MAGI 嘛。那本身 MAGI 目前也算是实力越来，我觉得是往。越来越扎实了，应该说越来越稳定，对，稳定，对，就是很稳定。但可能在打可能 PSG， 然后还有 BYG 的时候，还是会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的可能不足。嗯嗯，可能对 BYG 啊，更正一下，对 PSG 好像差蛮多的，更正一下。PSG 现在就是没人无人可撼动的巨人，太猛了。对，就好像。找不太到，到底有谁可以逼迫他们的那种感觉？没，我目前唯一最接近的一场就是蹦嘛，對，就是蹦那一场，就是打了就是将近四五十分钟的大战嘛，就是很接近的那一把。但 Impact 也是，对，但那其他队就是要再加油。那接下来这一场比赛呢，是前段班打后段班，没错，没错。这一把比赛的 HK 要小心啦。上路的 Rock 带的空月，中谷一样是 Bevan 上场 ，MNN 跟 K 的双人线。那当然，今天的 MNN 看起来手感火热啊！这个刚刚打完一把也差不多。我还记得他战绩啊，807啊，807啊，哦，是11次嘛，817，817，对，然后全场最高伤害4万多点，46000吧，我记得。对，但不会赢，那很难打。所以我觉得现在可能会给乔宇教练算是应该也是一个后勤上面的想法上面思考。是不是真的要把核心换个人试试看？嗯，而不是再丢在可能上中野这三个部分，是不是要把目标放在下路线？因为 NN 其实从以前到现在，真的是我觉得他也蛮稳定，是，就他是一个稳定可以会 C 的人，嗯，对。但可能这前面几场的比赛，感觉 HK 他们是比较把核心放在其他人身上了，那 NN 相对的就比较暗淡一点。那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 MAGI 的选手阵列，上路的利凯带的 Gemini 奶哥，中路的电竞贝多芬吉米恩，然后下路的 Allen 对 Koala 的双人线。那我觉得这一季的吉米恩进步的尤其多，他变好强哦，他真的有点强。我觉得他一个算是年轻选手啦，新生代的选手，我觉得他有几个问题是。我觉得是往好的方向走。第一个是他没有角色池问题，对，他什么类型的角色都可以，基本上都选得出来。对，那第二个就是他很稳定，他不太会直接可能一个失误就爆掉，然后再来是他非常非常会找机会，嗯，尤其在后面可能有一些 MAGI 劣势甚至平局的比赛中，他是一个能够打出破口的选手，我觉得以年轻选手来说非常非常难得。但我觉得这把比赛对于 Bevan 的考验。蛮严峻的啦，就一开始也讲了 ，HKA 本身靠中野的这个发挥，我觉得可能这个是比重点核心啦。那这把比赛对到的是 Gemini 跟吉米恩的双核，我觉得有点难打。那这里我们是帮各位补了两位上路选手的数据比较，在利凯这里的话是赛特、卡密尔跟杰西，都偏斗士类型，因为两位都是斗士专精的上路选手。对，但我觉得两队在队伍上面的这个发挥有点差，就是利凯他不太吃资源，嗯，就是他不太需要奶哥一直抱着他打，因为奶哥他反而可以去做他可能在比较多的辅野联动，或者是这季比较出色的中野联动。没错，但相反的 Rock 就是。大部分空月都一直帮他，对，所有的时间都丢在上路线，但并没有拿到一个很好的算是成效，比较可惜啦。其实我有想到一个 HK 以前玩过的体系，春季赛玩过的体系，当然这体系现在可能稍微少人玩，就是三娜跟坦克奇的体系。嗯哼，那也因为坦克奇的改动关系，现在下路的坦克奇其实偏少。然后再来是三娜这只角色，可能在这个版本真的是太慢了，嗯，因为三娜是一直在对线上完全处理不了任何或处罚。不了任何这种发育型的下路线的角色，因为现在的像西格斯好了，或者亚非里欧，你选一个三娜的话，你是没办法跟他平线的，反而被压制的话，你到后期的 carry 能力也没有其他这些大 carry 的下路线角色强。以前的话，坦肯吉的话是走纯肉吧，那其实这样子比起来，我觉得这个版本的三娜坦肯吉又比起之前的三娜坦肯吉更具进攻性了一点，因为等于是坦肯吉他会拿到资源的，那就跟走上路单线坦肯吉其实是一样的。没错。
这一把是 ban 掉了塞勒斯、鳄鱼跟逆命。那马吉这里的话是 ban 了威尔哥、欧拉夫，哦 ，ban 了两跟关。那这里如果开了李欣，那右边要赵信咯。赵信、戴安娜都还在。对对，其实都戴安娜也在，那也可以考虑是什么雷欧娜、戴安娜，但这样就有瑟雷斯跟大东。我觉得 HK 很有可能会拿李欣加勒布朗嘞，因为勒布朗也算是 Bevan 他比较擅长的英雄，是对，就可能直接选要打一个中野了。那右边应该就是稳稳的拿个。可能戴安娜，然后加一个辅助，也有可能再看到一个，再看到一次，对，再看到一次日月组合。因为我觉得艾特伦算是这个版本以射手位来说蛮受益的一位选手，就是他可以玩功能型的角色就好了，不需要什么太大量的那种。哦，是不是在暗指人家 C 不动？我是暗指他的走位真的太棒了，就是他一直丢都没人碰到他。OK， 没有，是完全没问题，就选上来走位的嘛。对，我记得他第一次在马吉登板啦，他是在一个 BO5 好像是2比0上来救火、啊。对， 2比0这个落后的情况下上来救火，然后把这个战局硬拖到了3比2。对对，那时候他的走位是真的很猛。那就拿个法洛斯嘛，我左边有没有勒布朗直接拿？还可以拆单呐、啊，那个日月组可以考虑一下。我说把雷欧娜抢走嘛，雷欧娜也可以，但好像黑黑的雷欧娜玩的好像偏少，不要再布朗姆就好了，不要再一直那么被动。不然布朗姆挡法洛斯破甲剑很合理啊，可以什么选一只可以动的好不好？什么意思？真的吗？不会吧？不可能啦，是不像啊，不像。我记得之前博加有拿过库奇打西格斯，然后也是蛮惨的。哦，选西格斯还蛮稳定、哦。那这样高几率 HK 上路线要选一只大的这个，可能卡米尔或鳄鱼这种英雄，但鳄鱼被按掉了，所以大家 Rock 拿卡米尔或者是厄沙斯这种大 AD 角色是蛮有可能的。是，不过我看了一下瑟雷斯还在，那没人要选，拿个路西恩吗？比中野强度，但这样的中野选下来，我个人比较看好 HK 这边，因为毕竟他们的主动性比较高。对，右边就是比较偏打营运的中野体系。走下了路西恩，走双射手体系了。嗯，双射手，那其实像布朗姆这样的角色，双射手挺强的。哎、欸，是，就是布朗姆配双射手。可是关键还是在开战吧，左边有点缺乏开战，左边的开战有点太少了。那可能可以补开团斧、那個，开团斧吗？就纳蒂鲁斯、雷欧娜都可以、啊。然后上路线，我个人是觉得卡米尔好一点啦。哇可、哦，要开团有没有可能是这个赛特吗？赛特、啊、都包进去打对啊，赛特啊。但也要看利凯他这边会放出利凯什么样的英雄，因为利凯其实会的这个算是斗视角也蛮多的。嗯。啊，变个伊瑞利亚。那右边这里都 ban 了那个瑞空了，你要不要考虑把什么那个雷欧娜布朗姆给按了？他可以 ban 一只，然后自己拿一只。对，我觉得这把放 HK 布朗姆是完全没关系的啦。对，让他拿翻，你就不可以 ban。就他拿了这个布朗姆，一定也是在跟上一场一样，整场不知道可以做什么。对，就是他跟队友的相性是差很多的。哦，就是 ban 只 ban 杰西，算是半只 ban。那这感觉像什么四选强？当时破五选压康特吗？马吉可能是看到了对方 ban 了伊利亚，觉得对方有可能会拿杰西，对，就上路一个比较大 AD 的角色，所以他选择把杰西给按了。那辅助位上的话，就我觉得拿日月好像蛮好的啦。对，那都不按吗？都不按，就一人一支，就是相对来说，这就是没有要压制对方下路，但反而我这个上路位我是要赢的。啊，你那这样子，马吉就可以去打上中野，也还不错。这可以拿雷欧娜，左边会是可能拿，其实这个有可能是瑟雷西。雷欧娜，我觉得左边要纳蒂鲁斯，你选瑟雷西一样，那个老问题还在，你的开战还是不稳定。哦，对你选纳蒂鲁斯，你的开战直观一点嘛。嗯，确实是。或者是还是有别支吗？更强开的哇，牛也选牛前面线很裂、欸，那个线会爆炸、欸。而且牛的开战没有纳蒂鲁斯那么简单，因为纳蒂鲁斯我就投点你双射手嘛，我大点点血，直接点点就好了。然后西格斯丢个大血就中，但牛是要找机会的。对，牛不是想开就开的英雄。锁了吗？来了，哎呦，坦肯奇单线，我觉得是辅助坦肯奇耶、欸。真的吗？我觉得是。上路坦肯奇也可以走了，不是他这个在上路坦肯奇会有一个很尴尬的问题，他基本上整队都快变成 AP 了，整队 AP 很可怕哎、欸。赛特坦肯奇应该是走赛特补输出了，赛特补物理输出。那右边感觉可以，果然还是赛特吗？赛特赛特哥很猛的、啊，可以右边
能打赛都还蛮多的啦，也还有熊也还在，补一个能坦能开战的也还不错。你还有康特位？对，这里已经选择蛮多，纳尔就反正就自己对线就好。但那这样子压力又在 HK 这边呢、欸，他这把上野一定要通哎、欸，一定要通对方的这个纳尔，不然下路线你选了一个西格斯加坦肯奇这个组合是。欸、我得说基本上不能干嘛、嗯、就是这个雷欧娜一定不会一直冲上去开战，他就是跑线就好了。哇，这样子的话我个人会投给马吉啊。你是看 ID 投的吧？我没有看 ID， 就是以这个容错率来说 HK 就是前面15分钟没有赢个三四千就别想赢、嗯、我也觉得马吉会赢。没错，就是那个日月组合法洛斯路西恩这种最一线 OP 角色全亮。对，然后可能还有，当然还有前面几把 HK 的发挥啦，就是真的又是选了，结果选到后面他还是要打上中野嘛，但很明显他的上中野是没有说场场都有好发挥的。你还是要综合一下他们之前的表现。哎、欸，是是是，因为又让 AN， 因为这 AN 这把很明显又自己玩啊。对对，他每一把都自己玩，他从你知道我对于 HKA 的印象就是 AD 自己玩哦，真的从以前到现在都一直是这样。以前的 AD 好像也是这样。对，哎、欸，真的哎、欸，就是你看。就是来到了这个 PCS 赛区之后、uh-huh. HK 过往的比赛内容不都是 AD 自己玩吗、uh-huh. 然后打野就中上中上中上这样打、啊、其实都不太真的很少跟下路、oh, 打野基本上不太跟下路，体系没有换过，我觉得体系就没换过。对，而且我对于辅助坦肯奇我自己没有很看好，因为辅助坦肯奇是一支 CC 不直观的角色。对，而且说实在的，你要主动也没有多主动啊。你要打被动的话，雷欧娜就跑线就好了嘛、嗯。就是这只角色，我不太知道这把选下来的这个。其实我以为他最后一手，他那个辅助会是布朗姆。哦，又是布朗姆。因为挡路先挡法洛斯都 OK。对，但就是挡雷欧娜也可以。刚就有提到一个问题嘛，你怎么选你都没有开战，你知道吗？他就算最后补了一个赛特，然后他可能也是辅助，他的开战还是很烂、欸。那。还是他这把没有要开战，他就不开。他刚刚看了蹦的比赛，对挖口的那种各种神丢，没错。整队其实也没什么开战，但就是要自己 C。对，反正我们本来就是让炸弹自己玩，对，那很正常啊，自己 C 啊。那其他人就是做好该做的就好了。这样子很难赢诶、欸，如果你没有蹦那个算是，你说他们那个团队的韧性吗，或者是营运上面的实力的话，玩不起来。他们是 HKA， 哎、欸，就是当然就是一。这个很有经验的老选手带领的这个啊，年轻小老弟吧。来看一下这个开局。这里哦，感觉是哦，要帮他插眼吗？直接走出来这个哦，他要帮他插眼，然后回家换插眼，回去换扫眼。应该是零没有，没有他，反正是最后一秒放吗？哦，果然，他应该是怕那个赛特等下蹲在一草，是，然后直接在利用这个线上的优势，可能拉线或者是直接爆之后立凯一波。所以哇，这个是有在防哎、欸，意识很好，有点东西耶、欸，这个意识、意识很好。对，然后再往上刷嘛，因为这一把其实马吉也知道，我只要把上路巩固住就好了，下路线自己玩也没差，完全没有受到任何的影响。看光啦，哇，这里要被白换一些血量喽，甚至立凯是可以从下面出去，就是稍微绕开他的。来看一下第一波兵线怎么处理。这个感觉是完全抓到 Rock 的，开点，开点，开点，完全抓到 Rock 的习惯呢。哇，这个很伤哎。一波兵线，他不仅没拉到，还被白点了两下。对对，然后戴安娜是正常刷，李欣也是从下半部要全刷。这样子其实戴安娜先到上半部的时间点会比较快哦。那这个上河蟹看一下赛特可不可以利用还是角色前面机体上的优势啦，能够拿一个线权去帮李欣控第一个河蟹，不然可能两个河蟹都掉在奶哥身上了。这个中路推的有点舒服啊，有点简单呢、欸。他这打这个勒布朗有点舒服啊。跟路线对线就是不能直接这么简单的吃到一个，吃到 Q 啊，对，吃到 Q 你就没得打了。但接下来的话就看整个大概走向吧，因为中路路线如果推的话，他等于。河道的主动权全部没有哇，中下都是被压，都是被压的哦。哇，那中下被压，他这单那往上刷吃上路河道线，然后再往下走，那下路也推的哇，那不就是双河蟹开局？那这个就是一个很标准，因为以打野位来说啦，李欣一刷的也没带那快，就是这样很尴尬、欸、哦。对，
上路对拉个线。那如果利凯是选择把线控在这边的话，戴安娜可能吃完这个红跟石像会直接往下路走，就稳稳的控制住能拿的河蟹。那哎呦，上路的利凯只要扛住第一波，不要被李信还有赛特塔杀的这个局面的话，就这个节奏就在马吉这边了。中路的对线，即便吉米恩的招不是全中，但 Bevan 也被消耗的有点严重了。是这里水罐已经喝了。Bevan 以前在打一些业余比赛或者校园联赛的时候，其实他的勒布朗就是非常非常 man 的。哦，对。所以可以看到这边他的抗压能力也还不错。然后刚刚有提到勒布朗加李昕的中野 gank 能力就是会比对方稍微好一点，所以这里也会让吉米恩有比较大的压力。结果并没有像我们一开始预期的会有双耳蟹开，而是空位这边。放弃了十三郎，直接往河道这边进发。对，但上路推，中路推。这里戴安娜就吃下河蟹嘛，因为这个下路是谁洗爆的？没错。那空位这里感觉也 get 不到纳尔哎，纳尔的状态哦，好像六成血哦，但纳尔是直接回家了，打得蛮稳的啦，很稳。那这样子刷下来，戴安娜以打野位来说还是稍微领先，因为他这里吃完河蟹就可以直接回家了。对，等于说他会找空月回补可能十到十五秒的时间差，那他可以继续顺着再刷这个究极再刷上去。往下，这波也不太能 gank 吧？这波 gank 不太到、欸，可能吧。阴线即便出来了，要 gank 到难度也有点高。哎，直接回家，然后出门就直接再去刷九级。那边的意识怎么样呢？被黏住了。OK， 这边是稍微卡了一下位置，但 M N 的闪现已经先交掉了。哇，好像有点简单呢、欸，因为他可能其实换少眼的，然后 N N 想去补这根眼，但其实以这个情况，他不用他们的血量原本很健康，你不用补眼也不会被 gank 啊。那这里要被打一套了，打一套，但有传送啊，所以还好、啊。对，有 TP 就没有关系。那这样换下来，这样换一套下来的话，奶哥反而可以专注去打下了，因为下路的西格斯刚自己为了插眼把自己的闪现逼出来了。感觉对线的时间点会拉比较长一些。嗯，那上路线就感觉好像等利凯已经补过一波了，他是多补一个多蓝剑。那只要他可能把物防血补出来，也不用怕对方的上野来夹他。那多然不就来对线吗？对，这样 HK 就没有，他就比较没有什么节奏点，是他很难找到事情做，就可能又要仰赖他的中野了。就是勒布朗要上前练到吉米恩接上空月上来直接打一套才有机会。哦，又是一拉，又是一个兽人翁拳，直接把利凯这边逼退了，但兵线比较不舒服一点。就看待会目前空月的整体走向，看起来是两边的打野都想要刷六，刷六，但这里戴安娜是刷的明显比空月快上非常多，多一摊吗？一摊半。这里刷完戴安娜刷完石像就是两摊，对，因为一开始李昕他的路线规划上了，并没有到没有比戴安娜好，戴安娜就是很简单的从下刷到上，然后第二波再刷一次而已。这个对线那个 K 就真的没在干嘛哎、欸。就不能干嘛、啊？他就走来走去，只要对面不出钩 ，K 就不能干嘛？对，那不知道选这个坦肯吉的想法在哪了？他一样选下路线选了坦肯吉，他下路线还是炸。因为其实他这个选纳迪鲁斯也长得差不多嘛。没有选纳迪鲁斯反而可以配 gank。对啊。那你选坦肯吉是配不了 gank 的。是。而且你选坦肯吉，你跑线也没纳迪鲁斯强。对。就是好像目前看下来，这个坦肯吉。没有发挥什么太大的效益啊，但这个情况变成是已经过了六分半，两边都是纯刷，纯刷，但其实经济也是拉了500块。对观众来说，可能这把比赛游戏的时候会比较慢一些，但小龙这里是由 Magi 开启的，直接开，反正我中下都在虐线嘛，对，那我直接开这条小龙，其实压力也比较小的，因为太简单了，很自私的一场比赛。没错，对，就是利用哪一条线优，我就往哪边打而已。对，有可能破坏这个天平倾斜的感觉，什么预示者那个团可以看看。我觉得要破坏这个天平的倾斜，就是李昕跟勒布朗要做点事情。没错，现在没有做到事情，以这个中野组合是不太应该的。又是一拉两圈给你，但是利凯双多蓝啊，这个点到底回血回很快的、啊。时间压力是在 HK 这边哦，拖到后期，光靠一个西格斯的伤害是不够的。但他们没有在尝试啊，你懂我意思吗？就是他们感觉上 HK 是没有要打的。练到换一波血，不是踢上也不能怎么样，就帮忙收个税。感觉这波配更是有意思的，但好像跟线路上的这个兵线位置有点没配合到对，
就空月想到哦，我可以get中，可是这波线是不可能get得到的。那、欸、又了头，哎、啊，又回去继续刷。哇，这一把难道是传说中最可怕的那一种发育局？哦，终极营运，终极发育，没错。哇，把召唤峡谷当成开心农场一样，这个只会吃兵、欸。其实这也很难呢、欸，你要做到完全打不起来，那是要。你要两边的配合，那是双向的，你知道吗？那是要双向的，因为你要两边都不想打，他就才打不起来、哦那，那才能真的都不打。对，對因为如果一边想打，会破坏那个微妙的平衡。对，因为说了 HK 他们要主动做什么，但感觉好像也还好。哦，是不是想要走进去啦 ？K， 太阳神殿出手，没中，没中。那这里要控制预示者 Atlan 已经到了，所以这个预示者应该要直接开了。这是全员集结。妈吉五人抱在一起，但是位置的话 ，Bevan 想从后面狙击有点难哦，就直接强控了一波 ，Bevan 双踏直接离开。那这个时间点的 K 应该蛮难进，真的不知道 HK 要怎么打团呢？对，抱进来，另外一边 Sada 抱了进来，来看一下后续这一波是他们其 K 的虚弱套在 Adam 身上 ，Adam 感觉走不太掉，闪现回到对方的队友这个身体旁边，当一个 Gemini 是闪现进来，没有，他是一进来吸两个。我完全没有 HK 团战有可能赢的画面，随便打，真的是右边就是看到谁走过来我就打谁。那个 Adlan 是被黏到了，他就交个闪，然后回队友身边，然后就没了，就没有然后了。赛特抱进来的时候 ，HK 其他四个人也没有进去。对，然后坦肯其实在旁边，他就是一直看而已，他这波也没六等，所以也不可能吞人。然后Rock 是抱利凯进去，但没有人能跟嘛。Bevan 已经残了，然后西格斯一开始他感觉就没有想打这个预示者，所以 Atlan 他早就站在这个位置，把这个窄口给封住了。那空月这一批也是没什么影响，伤害、啊。然后这里一打二、又反拿一颗空月的头，好像结束了这把。没嘞。左刚的那波团，虽然是两颗头跟一个预示者而已，但你会发现左边是就是挨打哎、欸。对 对，去就是被打而已。哦，那。这把至少我觉得前面至少二十分钟的游戏节奏 ，HK 都蛮难争夺的。哎、欸，我觉得你靠理性踢都很难。只要他的这个中野没有拿到任何的人头，然后把这个优势滚到边线的话，这把甚至要完封比赛都有可能。因为现在唯一能打的就是理性跟勒布朗中野，对，其他人是完全站不出来的。这个 BP 很明显就有点不平衡啦，太赌注太大了。对。又想点一个三环，但接下来看一下要把拉用掉的位置。但狂啸猛击还差一点哦。哦，刚好变大，中锋碾压过来，先用石头斩晕，推墙壁吗？不推。没有他大秒，他没有转好，所以后面是杰门奶奶哥竟然补了一段伤害带走。但这个有点简单，是抓到了刚 Rock 交掉闪的情况下就直接来 gank， 这个上塔是直接掉了，然后还是处罚不了这个露西恩。不是理性到现在都没有尝试 gank 过啊？没有啊，他就是刷哎、欸，而且他跟戴安娜对刷哎、欸，绝对刷不赢，因为戴安娜就是在角色机上刷的比你还要快，所以他等于是我把理性的长处直接浪费掉，就是我完全不打理性长处 gank， 我就是打纯刷局。他前面一定要 gank 中啊，这个阵容他只有中路有机会，但他没有去做嘛，那现在要做也做不太到，因为现在已经快。对线期快结束了，是对，只要这个对线期一结束的话，你要抓局棉这个点就很难。甚至局棉如果这一把他，是直接出狂风之力的话，他多一段位移，你更不可能抓他。就不相识就不会死、啊。对，然后现在每一条路都是落后，幅度非常非常大的，已经才打了一波的小团，然后已经输了四千块，纯营运局。哇，这种就是大家很像在看课本一样。嗯。哦，这里推完换边推。还是我们两个站起来跳个舞好了。嗯，然后请起立吧。哎呀，这个怎么打呀？这个龙也不能打哎、欸。现在你知道谁要来，谁来就谁死。那空月现在就是你们别这样，我想踢球、啊，我想踢球啊，我想打 low 啊，我想踢球啊。那对面说 OK 啊，你就是球，你就是球，我来踢你。这个连你看连碰撞都不敢碰，小龙都不敢看。真的不敢看哎、欸，我也不敢看的、欸。你只要跨越。鸿沟啊！你只要跨越那一条线，对，就是出事。哦，是跨越那条平行线吗？没错、哦，这里硬蹲啊，蹲，他蹲得到我随便你啊。哎、欸，那不好说，是 Atlan。
哎、欸、冷，这个走位怪物不是阿闪怎么走位？哎、欸，没有闪现哦，随便你吗？都没有闪现，来了吗？来了，随便你，汤米，哎呀，七道多连锁，然后后面的这个考阿拉这波控制打满，但是也是开了一个怀疑标准，队友下来，你敢告诉一个大纳尔 ？Rock 此时赶过来，但旁边的奶哥是一吸二，后面 Rock 是直接用大绝把立刻给爆开，不让他狂上猛击，但此时是刚好来到墙壁旁边，而且是一个窄口，一次晕两个。李文只是加入了战局，吃的图图已经释放完毕了。李文是直接闪现踏进来，想要来收头，结果链子没链到，链歪了。后面是吉米往前再滑步，再点两枪，打了一个强攻效果出来。李文只能换这个移形换影顺走。就说了，我们有时候是看 ID 的。哎呀，他就是走了出去。那你怎么没有想过我是故意说随便你的呢？哇，我都看到了，还是被他抓到了，但这颗头也就是一颗头，他们打了这一整波，先抓掉了 Aether 人，但后面的团还是打不赢、啊，要到一个机会了，要到一个机会了，对，但后续这个纳尔下来的时候，刚好怒气好像是刚好是变大的，对，刚好他大纳尔下来，对，这个大纳尔下来，其实 HK 这里就已经失去了这个会战有可能赢的机会，甚至是为了救自己的队友 Rock 先把利凯给爆开，但右边还是有一堵墙，这个推的真好哎、欸，是。他是扣到最后哎、欸，而且他刚好推一个斜的，先不论他到底有没有定在墙壁上，他那个定斜的，他是一定晕得到哎、欸。而且奶哥这边很秀哎、欸，他是极这个锁血极限逃脱哎、欸，对，他直接溜了 Bven 一波，然后又哎、欸，我们又回到了这个大概六七分钟前的画面，又是预示者团，对，那应该结果是一样的，没有人敢过来，差了五千多块六千，这个大绝很有梦想哎、欸。就照照看，嗯，就踏踏看。但现在这个局面是马吉慢慢的把整个优势给掐住啊、又是一个虎啸龙吟出手，盾的招把考拉踢出来，考拉这边是没有反应能力的，反身是一个盾上方照下来，雷雨炸弹炸了之后没有炸到人头，人头是进到 Bven 手中，又是一个吉米，那这个 Gemini。从侧边想抓 K， 还有一个立凯闪现狂刷猛击，盯到三个人，后面吉米杰米奶再冲进来、哦，然后他的碎幻步再次收下这个击杀。哇、哦，立凯这个纳尔让我想起了一位八强选手、欸，哎、哦，是不是退役了的那一位呢？退役了，哇、哦，很猛哎、欸，他过来的时候又刚好变大，然后到的位置跟切入大角度的点，哇、哦，哇。梦回，好怀念哦，很猛哎、欸！难道是新时代的一位传奇上路要登场了吗？超新星！哎呀，上一位超新星已经不知道是几年的时候了。对，这里就是有点感觉有点调皮了啦，被空月就是在后面反蹲到了，那被换了一颗头嘛。那后续 HK 感觉也是没有，好像想太多哎，就这样子想再打嘛，然后被空月一大二限制到最后，看立凯这边。他切进来的这个角度跟弧度哇、啊哎，好美哦、喔！而且他是刚好卡在墙壁的转角，没错。然后他推完之后，急晕两个嘛，这个 W 再敲下去再晕两个，让马吉就顺利收下这波团，预示者应该也是拿掉了。哇，这个不是一直打一直输，一直打一直输哎、欸，就是没有一波是真的会赢的、欸。打一波就输一千块，打一波就输一千块，打两波，你看他现在打几波了？他输了多少？七千。七千块，他。而且他每打一波，他永远都拿什么一颗头，对，然后掉出去的东西，就是会让自己破产的。哇，亏烂，对，亏烂。这里要蹲，哎，李欣也来了，这里就硬蹲。这每一波的策划就是为了那一颗头，硬蹲吗？为了一口气啊。对，哦，但是这个蹲 ，Bven 这个蹲，好像有意识哎。马吉其实知道的 哦好像知道哎。啊，吉米恩没照到，先进来看了一下。不过 Bven 很有耐心，还在蹲，还在蹲。但关键是一定要有空位啊！还在啊，被照到了！哎呀，哇，那踏步出来就没了呀，那就没了，浪费了很久的时间呢。这里算是 HK 唯一能做的吧，就是只能这样蹲点。但这也是吉米恩这季进步很多的地方，就是没有那么容易抓。没错，对，那这个龙应该要放，只能放啊，打不赢，你接团就要再输啊。哎，但不是。啊，等一下，下一个四龙龙团也打不赢啊！啊，难道要再放吗？不可能吧！不行了，不行了，不行了！为什么照下来，照到谁？照到 K？ 为什么要选坦肯奇？完啦，这 K 直接被晒成青蛙干啦！他是不是忘记坦肯奇现在六等才能吞人啊？又是一个破甲剑。我说，哎、欸，奇怪，这坦肯奇跟我以前玩的好像不太一样。我刚刚看那个坦肯奇，就像是在大马路上很常有那种被晒干的青蛙，你知道吗？
哦，奶哥、一秒就没了，哇！大卫魔术，我这里发疯了，三个人抓一个，可以吗？碗被夹了，预示者来了，又是下三个，反身是 Rock 的一手大绝，想抱想换头，空月反身踢个胡椒林踢进来，接不来，哇！是摸到的前一秒闪现躲过，哇，就是极限闪，哇，还有预示者可以再撞哦，什么意思啊？这个 Gemini 真的是老将价值哎，很炸哎，这把607，哇，又输又脆，太神了，再撞一头吗？他刚刚理性最后一段伤害，他是用闪现躲掉的吗？应该会是会吃到，只是他不让他的闪现好像躲掉了铁边的伤害，对，不让他补后续伤害，没错。哇，奶哥这一把很猛，很秀哎，然后中路又推掉了，18分钟10000块，好了。这个不要再炸了、啊、已经要交了，就是黑掉了，要交了。这个就是真的、啊，走在马路上面有没有？然后遇到一只青蛙，他原本好像原本是要照那个谁，原本可能是要照这边，结果照到一只青蛙，死掉了嘛。然后后续这里要再夹，随便打，伤害都用碾的再碾过去，哎，然后这里先抓到一个落单的嘛，哇！炸过来，刚好吃招。然后这里哦，杀完了哦，下路漏三个是吧？我来了。哇，行云流水啊！哎，对对，是吸三个。它是很像是渔网，把对方团团的包住，有没有？而且我刚看了一下，要收网了，收光。我刚看了一下，他好像是李星在空中的时候踹了一个大绝，然后刚好接赛特大，所以其实蛮帅的。哦，原来后面还有再 Q 到一个、哦。对。哇，这一把好像又来了，可以这样玩吗？看到人就打。空月踹了一下，盾也想走 ，Gemini 这边用一个月牙刮死。哇，难道传说中的最后的月牙天冲？太神了！就是他本人化为月牙。其实好像也不用，你知道对面很像是他不是破灭，你知道吗？是最烂的虚啊！什么虚？那是人形的灵而已，好不好？玩起来很虚啊！哎呀，原来是这样子，随便切啊！哇，完了，要灰飞烟灭，魂飞魄散了。我们十劫都还没用出来，就快结束了。他们现在右边马吉手上每一把都白打而已啊！哦，是吗？就是最一开始的那个斩破刀，没错，那个根本就没得玩啊，没得玩啊！哇，巴龙是直接在你脸上刻哎 ，In your face 哎，那没了，你不肯过来吗？那没了，随便吃嘛，对，那没了。哎，我知道了，我终于知道这一只李星叫什么了。这李星就是大喊一声铁拳断风，他没了，哦，还有吗？人就不见了，雷欧娜，雷欧娜夸拉这一波被爆了一下，但是吃了一下治愈有活下来吗？没有，最后是被 Rock 最后一段伤害给收掉。后面的奶哥再次进来，但是又一枪。K 这边是被放倒了之后，哇，这里的技术性引爆是把整个阵型给切开了。哦，想一波吗？哇 ，Bevan 你还可以吗？这里要出事了呢，我贴脸了一下，好痛。大家空位在右边，秀一波，铁拳断风，想秀盾眼，想杀，杀到了，杀到了电竞贝多芬吉米恩。哎呀，哎，这个就是止血啊。止血，但是法洛斯还在。他每一颗头都是得这样拿才杀得到。他要操作成这个样子。甚至还要对方脸探草，他才有机会。哇，这里是破了一个高低的塔，中路的塔应该有可能被点掉。然后这里马吉重整一波嘛，把风龙魂控下来，这把应该是有点虐，没什么悬念。这真的有点虐。哎，太虐了，这把不忍看了。可是这个虐我觉得是可预期的，在看完 BP 之后啊，是感觉是可预期的，就是这个坦肯奇一样跟上一把的布朗姆一样，没干嘛就要结束了，然后其他路线又是选一个比较偏上中野的组合嘛，也一样都没打出什么成效，就是发挥是蛮一如既往的啦。22分钟，经济来到了多少？14000、13600啊，太惨了，你的数选棒。对，我都直接四舍五入，因为很常输这么多，你知道吗？我们还好吧？因为其实因为没有啦，因为以前我在比赛的时候，就是我比较算偏 caller 的部分，所以我就会去计算我们这波大概赢多少、输多少可不可以打， okay. 就稍微心算一下这样。那现在右边呢？是不是随便打？现在右边没差啊，现在左边也不用算啦，因为没
没得玩了，你知道吗？越算越心烦。这个数字已经差太多了，算了，就只是让自己心烦而已。哎呀，哎呀，这边好绝望啊！这边就是看 Maggie 怎么把那个 HK 最后一刀补上去而已。现在 Maggie 其实就做一件事情就好了，他就是操作一波美的，可能哪个一大五进 Top Five 还要美哦，不用美了吧？没有，就进 Top Five 啊！哦，你说他拼赢胜负已经无关了。对对对，他现在要的是什么？一个镜头。好 ，Adam 这边是先挡的第一波，反正一个多连锁。敌人的滑步有滑掉，但是一个受伤后拳伤还不错哦。这波有机会吗？我们的布朗踏进来 ，Bevan 这一波是在自己倒下之前换掉一个雷欧娜，库拉倒下，但是完全无法承担妈吉其他所有成员的伤害啊。其实这一波 HK 开得很好，闪现不高，要不要射手厉害，这一波跳进了温泉里面，洗全了，洗全了。哎呀，不要再炸了，又输又脆啊，太惨了。他记得多多帮我加一点那个九层塔，还有蒜片呢，哇。这一把比赛没有悬念啊，5-21，马吉拿下了这一把。哦，非常非常、哦。哎呦，来了，小戴是你。哎呦，哎，哦，在后面，我就在你祖宝后面打羽球。羽球太 easy 了。哦，哎，真的打起来。哎，连鏖战都不需要哎。后面两个很菜哎。不是。哇，这样都打不到，我的天哪、啊！不是啊，那个 Google 敢不敢打多打一球啊？好了，不管怎么样，这把算是一个没有什么悬念的比赛，我觉得看的也是比较平淡一点。就是好像人家读课本，就按照本宣科的演下去嘛，就是补习班呐、啊。对，没有什么惊奇的点。刚刚那个就是转线补习班哦，就是Maggie发了一个讲义给你，然后就说这边会考。然后结果发现那个 HK 把讲义翻开，一题都不会写，都没念，都不会。你有没有想过是自己在准备的层面上，好像没有这什么考前猜题。不是，所以我就讲啊，所以你与其去补习，不如上课好好听。哦，真的，基本功先练好，先练好，对不对？然后再去补习才有用。去补习就他们变成有点像恶补了，你知道吗？补习是补不会的，对啊，你全部都不会，那不用补啦，哦，对不对？跟自己看不是一样吗？本来都不会，是吧？对啊，这把好像没什么好多说，没什么对线就爆，你知道没有什么讨论点，因为就光阵容，你就第一个阵容就不漂亮，对。然后打法上，我们你知我知，大家都知道，你只能靠中野，是。但中野从来没联动过，哦，那怎么赢？中野断线是，沟通断档，沟通断档，下路。贪恨期也不知道干嘛，就不知道干嘛。上路感觉上最有机会打，上路感觉玩得很努力，你知道吗？对，但好像也他就是一个力挽狂澜的那种感觉哦，就是现在他就是这个他那个什么赛特，就是像坐在一艘渔船上面，然后那个时候现在大风大浪，马吉不断的在他在那边苦撑，苦撑着在狂风暴雨中在那边苦撑，船帆对，在那边拉着那个拉着在拉着，然后结果他队友一直把那个船帆撕破这样子，没有他队友自己给他一脚，给他一脚，那领巾给他一脚，那是有点难打，直接翻船了。对，我觉得好像没什么好多讨论，因为马吉他也没拿什么特别的阵容，就是一个蛮自私很标准，这个就是很标准现在的那种自私的阵容而已啊，就。好像，哇！那我觉得 HK 的基本面可能得更加强一点，因为今天连输两把，那变成是你都输了嘛？输八级可能就可能是观众们料想中的，但是第一把输掉的时候，我觉得那回归到最基础的，就是你可能第一个对线的沟通得做好嘛，因为很明显的汤肯吉跟西格斯，不管了，我觉得就 Eminem 跟 K 这两位选手，我觉得已经配合了几天，就是。至少下半赛季已经配合了一阵子，至少比赛也有打个两三周。对，就是我觉得已经有配合过了。那他们现在看起来还不在同一个沟通线上面，对，所以才会一直拿出，就是让 Eminem 自己玩的角色。对，是那我觉得这也是，不然他们大可是拿亚菲六跟那个瑟雷西。我觉得他们要这样子的时候的话，他们其实就很明显，对面就是一个他们可以去仿照的标杆。因为其实 Maggie 也有点这种感觉，就是让 Aton 自己玩，然后 Koala 的跑线联动是非常非常多的。但关键还是你要选一只可以跑的英雄。对，你选一只汤肯奇，保牌不行，跑线也不行，那这只角色很突兀哎，在这个阵容里面，那其他人也是表现得很差强人意的时候，感觉这一场 HK 没有，那就像汤米说，可能就赛特在前面对线的时候能够抗衡一点，对，但真的到团战的时候。他是一个人在打五个人的感觉，他那个他已经连续爆好几波，我觉得都算是很努力在爆了，最后一波
其实抱得很好哎、欸，对，但对方一个人都不会死哎、欸，就太肥了、啊，右边已经太肥了，就左边太痒啊，对啊，然后左边没伤害、啊，抱成这样开成这样的都只能杀一个辅助，那是很绝望。哦，那这一把是要恭喜的是九本奶哥九零十二击杀胜率100%，太神了，好扯哦，哇，月光仙子杰门奶，哦，代替月亮惩罚你，惩罚不念书的小孩，哎呦，哇那个。那是一次惩罚5个哎、欸啊，哇哇，这把我不知道怎么讲哎、欸，连我播比赛都觉得已经不知道可以说什么了，就大概打到一半就嗯，好像啊，原因是因为没有任何反抗，就是你没有你因为如果假如说好要口也可以，但你要有个画面，对，你要给我们点东西，你要有点东西哦，让我们能够无限的想象跟延伸，对，结果没有，我这一把没有，就是很像是什么，就是这个叶问。练习的时候打的那个木桩有没有？哦，没错，哐哐哐哐，有点声音，但是没有反应。对，哇，有点可惜。不过这场比赛呢，马吉算是很稳的拿下来的。那 HKA 的话，就今天就苦吞了2连败，很明显的有状况要调整，而且选手之间的沟通，我觉得也是有待加强的。当然，我觉得这些问题就留给战队的选手们以及后勤去解决就可以了。那我们观众也就是包含我们主播赛评，我觉得也就是静观 HK 后续的改变，我觉得就是这么简单的事情而已。那当然 Magic 这把比赛是拿下来了，当然也是要恭喜的是 Gemini 奶哥以戴娜的角色算是拿了一个100%击杀概率。我很少看到100%，极少极少，100%击杀概率拿下了这把比赛。那当然我们就尽管休息一下，回来呢就今天第4把比赛了。